Hello，大家好，我是不随着股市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你们最近都好吗？有没有持续的在学习投资理财呢？大多数的投资人想要进行全美国的美股投资，都认为呢，只要去投资标普500指数的 ETF 就可以了。毕竟标普500指数呢，它是追踪美国最强的500家企业，长期绩效呢也非常的亮眼。大家一定有听过，标普500指数长期投资下来，平均年化报酬率大概是9%到10%之间。而且这个指数呢，也是巴菲特推荐一般散户投资人可以去持有的指数。但这里呢 ，Kevin 要跟大家讲一个事实，那就是呢，标普500指数呢，它并不能代表全美国，它只能代表美国的大型股公司。尽管它的市值约占全美股的80%到85%。那我们回顾历史上，其实在某一些阶段，真正带动美国股市爆发成长的，并不是这些大型股龙头企业，而是那些还没有变成巨头的公司，也就是小型股。那今天这支影片，我会用过去25年的数据来告诉你，为什么买下全美国的指数会是一个更好的选择，相对于只买下大型股哦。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表，那这图表呢是3档 ETF 它们的各自绩效。那第一的 ETF 就是 VTI， 它是追踪美国全市场的 ETF。那另外一档 ETF 是 SPY， 它是追踪美国标普500指数的 ETF。那最后一档 ETF 呢则是 IWM， 它是追踪罗素2000的 ETF。那标普500指数的 ETF 大家应该都非常的熟悉，它是追踪美国最大的500家企业。不过这个标普指数呢，它除了是依照市值去进行排名之外呢，它还会纳入这些公司的盈利能力。所以呢，如果你的盈利能力不好的话呢，其实你是不能纳入标普500指数的。尽管你的那个市值已经够大了，还是一样纳入不进来哦。那另外一个指数呢，就是罗素指数，它是由英国伦敦证券交易所集团它旗下的公司富时罗素所编列的指数。那这家公司它所编列的罗素指数呢，在投资界呢是广受好评的哦。那这个指数呢，没有像标普500指数，它有纳入那些盈利的考量，所以呢，它就是市值只要达标就可以纳入这个指数当中哦。它是一个比较单纯的指数。那要知道罗素2000之前呢，我们要先知道罗素1000。那罗素1000指数就是追踪美国公司市值排名前1000名的公司。那罗素2000指数就是纳入市值排名1001到3000的公司哦。那从这张图当中我们可以得到一些数据，那就是呢，全市场指数的 ETF VTI， 它的一个平均年化报酬率在过去2001年到2025年之间呢，它的平均年化报酬率是高达了 9.28%。那大型股的指数 ETF SPY， 它的平均年化报酬率是 9%。那小型股的指数 ETF IWM 它则是 8.26%。那这代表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你的大型股的 ETF 当中呢，加入了小型股之后呢，你的报酬反而变得更高。那这原因不是因为小型股它的一个长期报酬是最高的，而是因为不同的时间段呢，有不同的族群去领涨。像是2003年到2006年，你可以发现到灰色的这条线，也就是小型股的这档 ETF， 它的一个表现呢是大幅的领先大型股的 ETF。然后在2010年到2018年也是如此，都是小型股领先。那在2020疫情爆发之后呢，小型股也是有一段时间的爆发。那这段时间如果你只有投资大型股，其实你的绩效呢就会落后那一种全市场的 ETF 或者是小型股的 ETF。所以如果我们是直接去投资美国的全市场指数的 ETF， 像是 VTI， 或者是呢你将你的 SPY 再去加上 IWM 的话呢，你就可以纳入 98% 到99%的美国的股市，那就可以自动的去捕捉每一次领涨的一个族群哦。那有个调查非常的有意思，那就是每当美国发生经济衰退之后呢，未来12个月以内，美国小型股的绩效竟然大幅的领先大型股。你可以看到这个表格，那最近的这一次是在2020年 COVID-19 发生的时候，那时候呢有发生短暂的一个美国的经济衰退。那发生了经济衰退之后的12个月内，那美国小型股它的一个绩效竟然比大型股的绩效高了将近 50%。 那其他的时段像是2009年的次级房贷危机以及2000年的科技泡沫破裂，那小型股在经济衰退之后的未来1年，它的绩效表现都比大型股高出了非常的多。那为什么小型股在经济衰退之后呢，它的一个表现反而会比大型股还要优异呢？因为主要是经济衰退的时候呢，美国政府通常都会进行一个救市的行动。那救市的行动最明显的就是会将基准利率给大幅的下降。那基准利率下降的时候呢，我们都知道小型股的公司呢，他们现金流相对于大型股的公司当然是比较差的。所以呢，小型股的公司呢，它更需要依赖银行的融资，也就是跟银行借钱。所以只要基准利率呢可以大幅的下降，那小型股他们的生存成本就可以大幅的减少。那当然对
小型股来讲呢是更大的利好哦。而大型股的公司呢，他们往往有更多的现金储备，像是巴菲特的公司波克夏，它的现金储备呢就超过了2000亿美元。所以呢，在这种状况之下呢，经济衰退，然后呢，就算美国央行开始降息，那对这种非常巨大的公司来讲，那这种降息对他们的影响就会比小型股还要小哦。那再来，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些关键的数据，像是小型股，它在过去这25年，它最佳的一年呢，它的绩效可以来到47%。那大型股或者是全市场指数的 ETF， 它们的绩效却只有30%左右。那这差距当然就是非常的大，也就代表说呢，市场真正的爆发阶段，其实小型股的出力呢也是不少的。那其实这边大家都可以想象得到，像是呢 Apple、Nvidia 或者是特斯拉，一开始呢当然都是一些小型股。如果你一开始没有持有它的话呢，那你在它最快成长的阶段，就是他们从小型股变成大型股的这段过程当中呢，你是没有参与到的。而当他们变成标普500指数的一个公司的时候呢，你要再让他们像过去小型股成长成大型股的那种速度一样继续进行成长的话呢，是非常困难的。然后在最大跌幅方面，我们可以看到全市场指数的 ETF 它的最大跌幅是 50% 左右，那大型股的 ETF 也是 50%。那大家想到的，小型股好像公司比较小，营运比较差，现金流也比较困难的一个状况之下，他们是不是波动性更大呢？其实并没有哦。在那种最差的时候呢，小型股它也只有跌 52%，它的跌幅并不会夸张到哪里去，也只是比较差 2% 而已。但是呢，他们的报酬潜力却是差非常的多。我们刚刚有看到，小型股呢在过去最高一年可以涨到 47%， 那大型股却只有 32%。那这代表呢，小型股并不会像我们想象中风险这么的巨大。那小型股当然也是有劣势的，它在某一些时间段呢，它是比较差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绩效表，你可以发现到像是2005年或者是2017年到2019年以及2021年到2025年这几年的时间，小型股的表现呢都比大型股差上非常的多。那这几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使小型股的绩效呢比大型股差上了这么的多？那大家应该会想象得到，那就是升息周期。你可以发现到我们刚刚所框出来的时间点，像是2005年那段时间，刚好就是美国的基准利率正在大幅上升的一个时期。还有2017年到2019年这段时间，也是美国的一个基准利率从原本的大概是 0.25% 上升到了将近 2.5%， 以及过去这3年的时间，美国的基准利率从原本的将近 0% 大幅的上升到了 5.25%， 并且维持了非常长一段时间。那这个过程当中呢，也使得小型股的绩效呢变得非常的差强人意。这也一再验证了我刚刚前面所提到的，小型股呢，他们对利率是更加的敏感，因为小型股的公司它本来债务比例就是比较高，他们需要跟银行去借钱来让自己的公司可以持续的营运持续的一个爆发性的成长，所以呢他们现金流当然也会比较柔弱，然后对融资的成本就会更加的敏感。那升息就会直接压缩这些小型股他们的获利，而大型股的一些公司呢，像是苹果公司啊、微软公司啊，或者是波克夏，因为他们公司非常的大，他们现金储备也非常的多，他们甚至可以在这种高利率的时代呢，反而因为自己身上有很多现金，可以赚到更多的利息，那他们当然就是更加的受益咯。那这个感觉呢，其实我自己也是非常的勇敢，好像是我自己使用 IB 银后证券来进行美股的投资。它在过去啊，在2003年到2004年这段时间，我的现金呢存在 IB 银后证券的账户当中，它的美元现金活存利息也是高达了 4% 以上。尽管现在美国已经开始降息了，降到了 3.5% 左右，我现在呢美元的活存利息也有高达 3.1%。那你想想看，如果是一些更大的一些公司，它是不是可以获得更好的一个利息？这样你就可以明白为什么大型股它在过去这几年它的一个绩效表现会比小型股还要优异哦。那再来还有一个关键的因素，这个因素呢却是很少人会提到的。很多人都会直觉小型股的波动这么大，我们为什么要纳入它？就像是我们刚刚所看到的，它最高可以涨到 47%， 然后呢最差的话呢也有 52%， 它的波动性确实是比大型股还要多。那为什么我要将它纳入我们的投资组合当中，增加我们投资组合的波动性？这段话听起来很合理，但是其实呢它是有盲点的。16减9不够，介于等于16减9。添加小型股之后呢，其实你的整体的投资组合它的一个风险报酬比例
反而变得更好了。那讲到风险报酬比例，我们就要提到一个参数叫做夏普比例。那这个夏普比例呢，简单来说就是你每承担一个单位的风险，你可以获得多少的报酬。所以呢，如果你的夏普比例它越大的话呢，代表说呢，你的风险报酬比是更好的。那全市场指数的 ETF VTI 它的风险报酬比是 0.55%， 那 SPY 这档 ETF 呢，它是 0.54%， 那小型股呢是 0.41%。你可以发现到，小型股它虽然的夏普比例是比较差的，但是它跟大型股混在一起之后呢，变成一个 VTI 这档 ETF， 那它的夏普比例竟然变得更加的优异。这代表如果你进行一个全市场的投资，那你的风险报酬比会更加的优异。那我们从这边可以发现到，我们投资这种全市场指数的 ETF， 像是 VTI， 它的报酬会高于像是标普500指数的 ETF SPY。那它不是因为呢小型股它的绩效可以长期赢过大型股，而是因为呢我们在正确的时间段有持有到一些正确的资产。那这就是分散投资的一个意义，不是让我们在每一个时段的胜率都是最高的，而是让我们的平均的胜率呢可以站在一个比较高的一个位置。我们从前面的绩效其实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小型股它并不是一直赢的状况，有时候呢也是大型股的绩效比较好。所以呢，这种股市啊，它就是一个循环的一个状况。有时候小型股比较好，有时候呢大型股比较好，有时候又是美债比较好。所以呢，我们在投资组合的时候呢，就是要进行一个全部的分散投资的一个搭配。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在任何一个时段呢，都可以获得一个更加稳定的报酬。那其实 Kevin 从2019年投资到现在，大概有6-7年的时间，我发现到投资啊，其实就有点像是阴阳调和，就像是过去这几年常常有人在提到股债搭配。如果你单看美股的话呢，它的一个涨跌幅其实非常的巨大；你单看美债的话呢，它涨跌幅也是非常的巨大。那有人就会认为说，这样子我干嘛要两个都投资呢？但其实你将这两个商品放在一起的时候呢，你可以发现到，在美股涨的时候呢，美债它的绩效会比较差一点，但是在美股表现比较差的时候呢，美债的绩效反而变得比较好。所以我们投资组合如果纳入这两个商品，那我们的投资组合它的一个波动性就会变得更加的稳定，然后它的报酬也会变得更高。那 Kevin 我自己投资像是以上的这些美股，我是使用 IB 盈透证券。那这家券商呢，目前市值呢是我们台湾的前3大金控股的加总都没有它的市值高。那如果你有兴趣想要跟着 Kevin 一起投资美股，你可以先加入我们的 IB 盈透证券中文交流区。那这个交流区呢是由 Kevin 我自己所创立的。那如果你有任何使用这家券商和投资美股的问题，都可以在这个社团当中进行发问。那我以及我的投资成长团队都会在那边回复大家的问题。那如果你想要直接开始进行美股开户的话，你可以看我上面这期影片。那我这期影片有教大家如何开立 IB 盈透证券这家美股券商的账户。那就算你是一个美股新手，都可以快速的上手哦。好，那我是不随着股市真心分享价值 Kevin， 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在2020 COVID-19 疫情爆发之后的1年内，那在2020疫情爆发之后呢，1年内呢，在2020年疫情爆发的时候，小型股也是在2020疫情后，小型股也是有一个